看看这个令人惊叹的时刻，大规模的雪崩从喜马拉雅山的山坡上倾泻而下，下面的人们敬畏地站着，捕捉大自然原始不可阻挡的力量。这场沙尘暴可能看起来很小，但它却出奇的强大，毫不费力的就卷起了无数的椅子。看看这烟雾有多直，上升形成一条完美的垂直线，就好像空气里没有一丝的风，整个大气层安然无波。啊，哟，что-то там не то. Watch out, Zach. It's gonna spin over. There's the doggy. That was it, right? 我很困惑这只狗是怎么跑到树里的，这真是令人难以置信。熔岩流真的令人着迷，绝对令人惊叹。这是在美国黄石国家公园被人们拍摄到的，人们站着被迷住了，一个巨大的间歇泉喷发了，火山灰喷向天空，这令人惊叹的景象捕捉到了大自然纯粹而不可驯服的力量。Ладья просто трындец. Куда уже заехали? Твою мать, что за наклон? Не знаю, вида нет, эта фигня крутится. Ты не знаешь, как смерч сраный, господи. Сейчас нас не пойдет. 这座高耸的水龙卷既可怕又令人敬畏，这是大自然原始力量的惊人展示。这是一座泥火山，总是不停的冒泡和不断的运动。如此令人满意的夹状鱼，在西班牙的一座山上被发现，完全静止了24小时。看看这个可怕的怪物龙卷风，它移动得很快，摧毁了路径上的一切。Oh, violent tornado, violent. 这是在印度发生的事情，陆地惊人的上升，比周围地区高出近10英尺。
巴基斯坦出现了一种令人难以置信的自然现象：一座巨大的冰川从山峰上坠落，创造了一个令人惊叹的景象。这些岩石从山上很高的地方坠落下来，发出震耳欲聋的轰鸣声，在空中回荡。Лавины. Ого. Ого. Они там камни падают. 这些女孩再也不会踏入大海了。这是在巴纳比的中央公园捕捉到的这个神奇的时刻。几秒钟之内，水泡迅速冻结成固体冰，在极寒的驱动下发生了惊人的变化。It's a vortex! Look! Hey, Zach! You think Dad sucked down a stick? I got one right here. Oh, yeah! Oh, my goodness! Whoa! 这条鱼看起来是空的，没有生命的。但是当那个人把它放入水中时，它突然开始移动，这太不可思议了。数百头驯鹿围成了一个均匀的圆圈，朝着一个方向以同样的节奏奔跑着，画面令人着迷。这是聚集在一起的一堆士兵蟹，真是太神奇了。在路的一边下着大雨，而另一边一滴雨水都没有，这就是非常罕见的局部降雨。这是2019年意大利的埃特纳火山猛烈喷发，向天空喷出火山灰和熔岩，形成了壮观的景象。Jesus Christ! That is huge! That is absolutely huge! Yes! Yes! Oh! Oh! Oh my god! Oh, amazing! Давай. 感谢您的观看，如果您喜欢本期视频，请不要忘记点。